欢迎来到 Mon TV 新闻频道，我是裴兰英，这是今天的主要新闻。具俊晔回应参加金曲奖原因不是为了大 S， 而是为了让他开心。前段时间具俊晔意外现身金曲奖舞台，让不少人很惊讶，怎么一开始说好的不参加，到最后又参加了。不管怎么说，具俊晔的现身的确是让现场的氛围达到了一个很高的层次。至于具俊晔为什么要参加金曲奖，有人猜测他是为了刷存在感，好让自己接下来在台湾的发展更加的顺畅，也有人说具俊晔是为了给爱妻大 S 增光，毕竟具俊晔之前给人的形象一直是个落魄的十八线艺人，如今好不容易咸鱼翻身了，当然得多给大 S 长长面子，毕竟之前大 S 被汪小菲伤得这么深，具俊晔这么做也能让妻子感到一些自豪吧。可是没想到的是，具俊晔参加金曲奖的目的竟然不是为了大 S， 而是他。有台媒爆料，具俊晔回应了自己参加金曲奖的原因，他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为了支持小 S， 为了让他开心，自己还特地练了几句普通话，总之是非常的努力了。不过当自己站上舞台上时，感受到的那些鼓掌和欢呼声时，具俊晔还是蛮感动的。不得不说，具俊晔这个姐夫对小 S 是真的好啊，甚至好得有点过头了。当初回韩国后，小 S 想追星，他就拉着脸皮去求刘在石帮忙录制祝福视频，如今小 S 上金曲奖，他二话不说就到场支持，甚至不惜让小 S 在舞台上对自己袭胸。虽然后来小 S 辩称这是他和姐夫的日常，姐姐大 S 会理解的，但是网友怎么看都觉得小 S 才是具俊晔的正宫一样，每一次出风头玩暧昧的都是他们俩，且不说他们不觉得有什么，但是两人都是有家庭的人，就算伴侣无所谓，难道不担心孩子的想法吗？而且从具俊晔之前在相亲节目里的表现来看，他的母亲是一位非常传统的韩国老人，对于家里的女人要求也很严格的，如果他看到自己的儿子这样和小姨子互动，内心绝对不会开心。更别说大 S 还不打算为具家传宗接代，这可是具俊晔妈妈唠叨了半辈子的愿望啊，结果儿子最后为了爱情皆可抛。而且最让人觉得无法理解的是，具俊晔和大 S 结婚也有大半年了，每一次都是具俊晔飞去台湾和大 S 相聚，可作为儿媳妇的大 S 结婚到现在还没有去韩国见过婆婆呢。我们有句俗话是这么说的，丑媳妇早晚要见婆婆，况且大 S 不丑啊，那她为什么直到现在还不去拜访一下婆婆呢？不管是在哪里，大 S 这个做法都不对，所以这对婆媳之间的关系可想而知，未来的相处作为中间人的具俊晔也肯定会更加难以调和吧。感谢您收看 Mon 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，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